阿斯拉姆雷公，大家好，怎么能说讲好的普通话？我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，有一些正用的中文里面说的字。如果你们想说很好的普通话，你们需要每天复习一下这些呃说中文的教中文的老师，或者你们旁边你们当地的地方，你们呃附近的中国人，你们可以和他们聊天儿。如果你们什么不懂的，你可以直接问他一下，好吗？只有你们为什么我们不会说普通话？因为我们什么时候听的对方人的听，哎呦，我们自己侮辱自己，感觉哎呀，这个为什么问一下对方人怎么感觉？我就呃他怎么想呢？如果我问他如果我问他这个你说的什么意思？你说的啥意思啊？你刚才说了啥？就所以我们不懂，如果我就给大家给朋友们讲一个小的意见建议。什么时候你们和中国人见面或者外国人见面时候，你们不管说八种语言，普通话每一个伊朗语言、沙特阿拉伯语言，说什么语言，就你们一个见面，比如说一个见面中国人，如果你们说你好，你好吗？你怎么样？先么问他一下，就是你吃饭了吗？怎么了？这他告诉你有一些事情上你听不懂好吗？你听不懂。你不懂好吗？你不懂的时候，你可以随便问他一下。如果你再问了，他不生气吗？不能生气的，没问题的。如果第一次你不懂，你问他；第二次不懂，再问他；第三次不懂，再问他。你明白了，下一次如果你见面一个人，你就跟他说话一下，你就知道了他说的什么意思，知道吗？就是我们什么时候见面对方人，和他说话一下。如果你听不懂，如果你不明白，你可以再问他一下，重新问他一下。这就是一个好学生，一个好人，一个好人的一个表现，好吗？可以说中文，中文不太难，我也是白人，我会说中文。我也不是从中国来的，我不是从中国出生的，我就是白人，一个很农村的一个农村的小孩儿，就自己长大了，自己学会了，自己什么不懂的，可以再问一下见面一个中国人和他聊天，或者问一下有些这样的东西，如果不懂的话，我再重新问，哎，帅哥，或者哥老板，这个什么意思？你刚才说的什么意思？刚才说的什么意思？他必须得告诉你呀。比如说一个中国人见面了，他学习我对好吗？他说话跟我对，如果他不懂，他没明白我是刚才说了啥，他刚才说了他什么，他没明白好吗？他就问我，这个是我的负责我责任，我必须得告诉他，因为我是白人。所以你们什么时候见面中国人，什么时候见面外国人，什么时候见面自己的朋友们，什么时候见面自己的同学们，什么时候见面自己的同事们，什么时候见面自己附近的人，什么时候见面自己各种各样的人，你们随便可以问他一下，回复他一下，这样你刚才说了啥，他必须得告诉你。如果你不问好吗？如果你啥都不问，你永远学不会，你永远学不了这个中文怎么说。所以你们什么时候什么东西不明白，可以重新问一下好吗？然后你就才明白了这个，我就以后我就将来未来地方我就怎么说，好吗？OK，阿拉菲，Goodbye，再见，朋友们再见。